学学无畏闲道无人，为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招拔舌杀成杀劫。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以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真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常理亲收得，六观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色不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冒足骨刚人不顾。穷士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而表无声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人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缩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禅堂堂，假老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
助然落。沉吟幽翠禅松对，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。去疾安居时潇洒，觉寂了不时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思生天福。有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历尽见还醉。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为实相本。一抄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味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谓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无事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幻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浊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额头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降为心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乘五性皆行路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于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坛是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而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禅藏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直莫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无早曾经多劫修。无事等闲相狂惑，见法床立中指。明明佛是潮汐寺，第一伽叶手传灯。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。有无俱浅悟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，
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极，心法双旺性极增，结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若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梅潭林，安潭林啊，玉密生成狮子柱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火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请，有疑不决只须争。不是三针成人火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罪现。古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讨书寻经纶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后来乘凳觉虚醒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种姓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以痴，亦小矣，亦小哀。空拳指上生死解，直指违越往施功。跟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必须还宿债。讥讽黄鳝不能餐，并欲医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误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颇里荧光真罪劫。为魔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图共振。我今觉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慢进图，谁见螳螂人俱撤。大象不游于兔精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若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。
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罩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导，各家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国瑞，弟子赵长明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愿诵将以经功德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公成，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向先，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回女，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济公佛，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月萨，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祈求止息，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世平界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祈调雨求顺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国安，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世所自导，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圣阁采纳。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弥勒生弥勒尊佛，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南无当无当来下来下生生弥弥勒尊佛，勒尊佛，南南无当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当来下来下生生弥弥勒尊勒尊佛。佛。对岸是领任各位前贤，或许今天学习到这边，谢谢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谢谢国瑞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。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线，晚安晚哦。安。哦，那组长晚安。各位前线们，大家晚安。感恩。很优秀的前线，晚安哦。赵老师晚安。红坛主晚安哦，副领任晚安。感恩啊，感恩父前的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线们，大家晚安。副领任晚安。